蓝天白云，阳光沙滩，菲律宾的热带风情，台湾民众已经暂时无法体验。受到疫情影响，菲律宾在10号紧急对台湾下禁令，只要是持有中华民国护照，一律禁止进入。当地专接台湾团的旅游业者大吐苦水：二月份到三月底，甚至四月底的客人全部都被影响到，台湾预约过来这个全部都退费。我们的话大概有到四五十万台币以上。不只是旅行团全数取消，就连原本要前往菲律宾和宿务游学的人，一听到禁止前往，也赶紧取消行程。所有到三月底目前的学生全部都退费，因为这一波的关系，有可能，今年可能甚至是旅游都会受影响，因为大家觉得说菲律宾的政府怎么会这么混乱。根据观光局统计，光是2月25号前被影响的旅游人数就高达1680人，不止菲律宾，再加上先前已经对台湾下禁令的意大利，以及将台湾视为一中的孟加拉，甚至是蒙古，也都传出台湾旅客被卡关的事件。目前外交部正在和菲律宾交涉，能不能解禁，很快就会有答案。